其实那个时候我真的很爱你。习惯听你分享生活细节。哎，快吃了。嗯，请我的。 我知道距离已可清的遥远，我的寂寞你就听不见。我走回从前，你往未来飞。有看懂吗？当然看得懂。那你觉得他是有钱？梦想要有钱。 不要跟我玩捉迷藏了，简直就是在虐待我，少跟那个茶混在一起玩呐、啊，不然别人问你同性恋。处理，你要去哪？以后别做朋友，朋友不能牵手。相爱你的冲动，我只能笑着带过。你是很好的朋友。 还是介绍一个女生给你，不能说出口，就不用承担会失去你的心痛。你应该知道，用电话打代码到扣机会出现阴影的。长得真好看，所以你知道我问你晚安的意思吗？ 你不讲了，自己就去查。你可以自己来，你慢慢吃。不要太努力了。 不谈恋爱，你不知道。所以我是自己。我喜欢。你不要再烦我了。如果我死了，你会怎样？ 你告诉我你什么时候离过我？我就是想要去一个没有你的地方，不行吗？海水一直涨，好几次，我真的希望这就是世界末日。